第35届台北国际建材展在南港展览馆盛大登场，汇集了将近500个厂商参展。这次日本电动工具品牌也展出了许多专业领域的电动工具，涵盖木工、铁工、金工、水电、园艺等等。众多产品也荣获了 IF 设计奖肯定，民众可以在现场实际操作，感受产品的性能表现。今年展场当中有许多我们比较强项的产品，譬如说那个扳手系列、锤钻系列，还有砂轮机系列。这当中还有许多是有得过德国 IF 设计大奖的新产品，都会在这一次展场当中呈现出来。展场上也精心设计了时下热门8点档台剧的场景，还有互动小游戏，扫描以后参加知识问答，可以更了解工具的性能及独家技术。完成指定任务还可以获得精美小礼，吸引许多民众前来参观。